这样做的排骨软烂入味，当然小孩都爱吃。菜场老板送的排骨冷水下锅焯水捞出，拎起锅放排骨、鸟蛋、姜蒜粒、干辣椒，重点是这包红烧料和82年的啤酒，一碗山泉水，该煮60分钟，出锅啦，该香了，记得关好门，不要让隔壁小孩知道啦。